好，那有哪些片段？就是很好玩的是，你在接了这个 Theater U 之后，那你在看 Netflix 的时候，你会发现有一些有 Atmos 的片段，它在 Netflix 上面显示一样说这个设备是支援这个杜比全景声的。像《西线无战事》，它的开头有一段就是一个炸弹炸下来，然后沙子会喷到天花板上面去。如果你用传统音响听是这样子啊，那你在大部分 soundbar 的话，你是比较难听到天空声道的。但是你在用这个 AN7 的时候，它那个炸弹一炸下去，你就很明显感受到你的头的也许是右上方就会有一个沙子的喷上去的感觉。这个体验怎么讲，真的很神奇。我建议大家有机会。然后你今年是用，不管是用这个新款的Bravia 789，或者是你用旧款的这个XR晶片的 X90L、X95L， 你都一定要找一次去这个现场实际听听看它的一个声音。